但从凶手说的话里能推测出他应该是和温彻提家族对立的某个帮派的人。于是警探们就叮嘱罗素回去后多注意下帮派里的情况，如果他们有任何打算复仇的迹象就立刻上报，否则他们就和温彻提家的人说他在约翰遭到袭击的时候试图临阵脱逃。说完这些后，警探们就打算放人，可没想到约翰的弟弟萨尔竟直接找了过来，而萨尔的样子看上去似乎回去以后就准备掀翻所有可能会杀他哥的人的老巢。You think Ronnie will really call us before they retaliate? I hope so. Last thing we need is a mob war. 萨尔走后，警探们就对这起案子展开了调查。而虽然他们没找到任何的目击者以及监控录像，但在距离案发现场几个街区远的一处地方，有个女士曾报案说有辆摩托车差点将她撞倒。她显然也没看到对方的长相，但却记住了部分车牌号。贝兹已经将信息发给了交通部，看看能不能筛选出他们要找的人。就在这时，丹尼接到了一通电话，然而却不是有关凶手的，是萨尔那小子竟真的开始行动了。